真的皇帝保当不平上来的，想不到以牙为胜。诞生之来的个庞通人又劝不过，张帝才高兴，为啥？这个吃了平常人光一些欺瞒你，定合理打法。庞通跪到地上，眼睛一枚小洞地看进去，痛得个吃了地上小来滚起，滚起小来。庞通呢，张帝拿里弄到里向，笔拿出来，上看大理大厅上，上看八号上爷娘里佛气。他不对阿罗尼，耶，皇帝爸爸诞生来的人，要参加庄这现在，根本我一道跟进去，不能莫奈无拉了。咦，你啥的？你还是跟了皇帝身边，亲的，不能把人听见不得了。你啥人？我啊，安乐公举七岁，莫奈无。莫王爷，你跟了我去，皇帝诞生来的，我帮忙干。你跟进去当你帮忙，皇帝巴当夫人公杀他那一家门。跟我跟你去，我跟你去。阿罗跟莫奈无采访待过，上丁登杯是拍得个毛皮哦。辛苦呀，来，进帐。一路上什么里向进去。你往里向进去，这个县长顶本来没门子呀！西的听到帮张之呀，查美公，不是爱打本地人，山东历人有人，里本来还不叫查美公，叫啥？叫查岗。做啥个生意的？江湖浪向多加强盗出身。江湖浪向相当有名气，弟兄两个。不人送不离多呀，叫啥？叫凶神恶煞。其中一个就是查岗，还有一个离个结巴阿哥叫李狗，本事比你好。这个两人手头非常残酷，不人讲的抢啥么子把路上决赛力度不干，么子要抢，而且面孔烫死不能看见，不留我看。杀，全部杀光。这个两个人催命在去，但是官府错不了。为啥？不人的力度呀。这个宋人不像现在马路上结块改空，来打不出个。宋人不个呀。不晓得有一次闯祸了。李狗三路本事好，神狼射风，不了官府捉了。杀他子，随了这个当口，查岗高小有戏子，求奴人啊，随心吧。各种生意到底指望天血吃个，一个不当心，李狗这个本事比你好，西在守在，为此你个小奴，屋里向已经有这样的家当，随心吧。求了浪查岗随心者。马蹄皮少查家章，查家章上好，肚子都生水子交关，张丁登杯不计其数。小奴养下来，想不得，高小彩雨金风西在。你不要看三周刚是个强盗，我夫妻个人大个，那高小临时一个知悉脱离呀，无论如何。侬那要努力抚养长大，非要让侬吃苦啊！所以查岗的尽责分他高兴。为此侬，哎呀，这个一趟动动就不看我计划欢喜，计划宝贝。侬一家人在不肯听话的话子，我家里搞不了旁通。随便哪不肯做戏做完半夜把来的比武招去，没办法，二里不够来的拔出来，180天今朝啥没一天，帮通的本事我哥哥，两个主人眼睛一上水还过去，侬啊还是听我的呢，今朝
帮同来台浪向两个主人啊，狗问着能搞不了帮同，我诚心实意。所以现在辰光受了厅堂浪向吃吃茶，闭目养神。咦，张丁伯听来说的，何时报来？喂，张主任，我的来这位英勇，我代之呀帮同当房子。啊，哎呀，帮同啊，那本事不争气。我没想能搞不呢，想不到今朝啥美日，那输特着。来啊，来，这位英雄，你见到了？可以的，已经紧张着。哦，本领一定很好吧？个位置帮同，平常辰光对你个几话人啊，几打几骂全不够。今朝有心碰碰来个吧？这个张姐啊，还是问各位英勇本事呢？对，呼好。哦，哎，对，只要本事没干完，受得哈子完。但是看见各位英勇，这个老总看见没这个？各位英勇努力轻轻间一抬，你把你打回答队伍，谁知赔不起这样。这个朋友本事好的。各种本事在我之上，本事好事体，我有噶多。万一将来有噶寻上门来，那女婿本事好，是我一臂之力。好，真的好。那么，你看他脸生的怎么样？还是啥面孔啊？还有碰感，哥哥，我有个啥面孔是我看看。眼睛干，我有毛线汗干，哎呀，五官端正，跟你谢家是个天人一对啊，地人一上啊！阿为你请酒啊，搞得这个好法子。马相好干，侬标志个女婿马相好，打了门前，金童玉女一对口口啊，无心干。好。哎，你看他今年大概几岁了？那么也是呀，门带几岁也碰上碰不落这玩，可看上去中手把都合适，年纪也不长，那么不碰上，刚正前腿刚得来呼哈大哈，碰上不也碰到底个？这个上次呀，还是问各位英雄，还有这位年纪了，对，在我看嘛，10多不多。13大不3岁，从一条瓜子过了3门中大洋木匠60周年。什么了？60周年啊！阿伟听出这个要想门，想门了，发的那个进来来着。哎呀，是要是讲的年纪子，周手把都合适。哎呀，这个朋友当时来的个，不对哇！你看。水两步路，杀不进风，大卫里帝国四方方部看上去文质彬彬管。这样看起来，人不可貌相，海事不可斗量。心里想三如卧室，把人家初次登门，最重要这一句。英雄，本庄主未成原因，还望英雄原谅了。皇帝一看。人家那个人可以称本庄主就是海人这里想张之呀草美公庄主意谁下即庄主意免礼来请坐告诉了两个人收听张定送上下面抬下去但是现在辰光草美公搿只面孔乌拉不出眼瞪瞪，一言不发。可皇帝奇怪，那对人的一言不发，这问题应当内心来接应我啊！哦哟，阿为了一边我年纪老像老混家，嘿，不能猜上个。的确，草木公想老混，那个。来个朋友，周手把肚合适。这个朋友我能搞不了呀，我能哪好搞不个中人呢？
美公心中他难辨见我望你江山春烟否望与金边马我平定来了东庄是一个你们神我唐日把女孩来许配我妻不呀都送女儿一世的好中神我能干不呀不来管那个种马下63岁我能18女婿60干不里做高下这里生能错不多呀再是我几岁我3年48女婿比我头一岁我能干子不里那一个人家称呼起地不得个旁队拿称呼法子哎女婿啊各位3年兄弟哎哪位弄得里去了我他是能干不里我哪对得起了高兴老妻子临终之日他一边走他要我好好照应女儿身到家来定要好好绿他中身倘日我女儿将他泪许配老妻子他谁体之恋意难年他老发问能绝欺负能干我分清来了自家把年纪自家不起糯米金子这口啊想讨我个能来自家身上门来我不能2个字来叫心细倒不是对我耳中向他来吃死杀他里拉倒
我啥里啊？你进账千人把眼才看见，再看见进丈夫看见才账。呀，这个事体弄丑办，哎呀，弄丑办，我个地盘丑办是为了得个啦。我地盘丑办一家人家满门抄债。搿侬讲是别句话讲，那弄法对你上我这一声口口，有啦。我这样细细分，我来细细听，他弄出破绽，我好来混。对，拉混，你的这点，这张面孔到我路人，哈哈哈哈！英雄，壮举，请问你府居哪里？哎呦，总算开开了门子，哈，壮举。谁想走去谁艰难斗？哦，不经验，都然后，那么做什么买卖的？妹妹只把玉滴抛。哎呦，马子包大生意，一领光杆。那么你尊姓大名呢？也想讲吃回招这一想法就。该当我地马上手第一出来，因不报家之人，应得应之。为是来虎队理一理，不能至于这个名字讲出来。哟，壮举。我心知明君。到一零个呀，叫志军，名字蛮好听。屋里向独子，没阿哥兄弟，阿家妹子，勾勾人人，哎，样样好，事事好，搿头面两根左手没得嘛样好。今年几岁了？门台几岁？皇帝的面孔还有点尴尬，但的年纪都60这样。壮举呀，我许多年华，你花轿。老实的，60，实的60，心里想一个50，60岁。老了。哎呦，对你妈妈你讲了，我上你张子讲我皇帝了。那哈，一边我来向农夫搞我吧，对呀对的。哎嘿，死于真。水金瓯相瓯，死于什么翁义高家，老谁老当一桩。老当一桩，我看那个皮老得来12不收。
落实到底落实的啊？手内会得不是20年，我能今年18 ，20年下来38，你会得不是我能38岁做够上的。咁从前啊，从前能够活得80是不得了不得，上传的结婚，明日辰光的人寿命多个，不像现在了。现在的人寿命长噻，是吧？越来越寿命长，为啥日子好过，心情愉快？心情愉快更要紧。哎，现在的人上传呢，开心呀！哎，天使开心为要上传了。那这个辰光，我得不是了不得的事体。你我得不是，你拍拍屁股白着，我能做够上噻，我哪说的呢？哎，玉兰，60岁，马子伯屋里向多次，想上去，你总不会没高兴吧？你与高兴的时候不客气，马上喊你滚！英雄，庄主，那你60岁，家里一定有老婆了吧？对你妈妈来问我女人是三公路有钱的女婿，高支部我给3001个，讲出来你吓死他个嘞！现在这个容易官，门带这个我他是讲鱼，肯定也让我混着，干嘛能讲5百？我讲5百，你肯定不相信。不今年斗山和毛7百斗生意，而且我是俺不年纪子，讲500高些，你哪会相信呢？霹雳后边来，用不着。真正讲到高些是老百姓称呼，等了王宫里向还算是真过庄主。我早已家于期望谁？那白里出老菜，与高些不客气。长眉公长面孔10倍1倍，砰面孔1倍。你这个死老头子！啊！有了老婆到这里干什么？滚！快给我滚！哦哟，这面孔10倍1倍，一了女呀，叫我滚啊！你还不点点自家的斤两，想被我处理的单位的背不来，还无风一出。哎，庄主血压动动，谁下上与下怎么样？喏。后花疯爹神母后，你可知晓？我那妻房疯爹已生死不知，更何况他身为妻子，父育子嗣，早就被我许为娘家，个儿是与君了。怎么样？各位今日里空气灵爱为妻，咦，想不到的呀！把这个老的看上有讲你不够，阿有讲些有的，发出在身为妻子，没晓那个不晓有谁，无欲为大，虚为娘家在，虚为娘家把了现在讲起来，是个离婚再结婚，不为重婚这个。好谈我能，好当我能生气，我就是讲能干不来，不来个。可外头到一外头不了，哎呀，一时头浪的龙盖高天，庄主。我是四面心房之人君。分天难得
送进门去，风长风瑞人死后。啊，庄主义，想今日之事，乃天作之合，真是令人呼信啊！那么呼信，我出卖的，哈一都是一户插了女分郎呀，能干不呢？不来个，刚才小开天窗是两窝拉混。哈哈哈哈！英雄，庄主义，不好意思，我女儿18，年纪尚小，你60了，白发红颜很不相配啊。这样，你打声擂台，我也不能让你白辛苦。你说要多少黄金白银？我家里有的是，我给你。你拿了就走，到别的地方娶一个漂漂亮亮的姑娘做你的老婆。我女儿，呵呵，不能嫁给你。哦哟，掀开天窗说两屋老混，说啥？一个能下来最18，我们60载，红衣不发，很不相配。把我的人子大方我最手所在，代理妈妈我演那个人子啊，我是一国之君啊。我视人子为粪土啊！哼！但我讲不发红衣哦，你能说些个？18岁，而且等我皇宫想顶顶写一个高职务，只有12岁半，13岁分得来，你能等了我皇宫里已经出了逃不在？干么呢？讲红衣不发，皇帝如何问啊？我就讲的第一个来不来听听。哈，庄主，想立够当今，这不发红衣，就是恩爱的夫妻啊！什么？白发红颜还恩爱夫妻？真是怎么个恩爱法呢？把您别讲，虽说4大美人名气香，香个第一个西施嫁不了后王，李作虽是垃圾夫妻来得个恩爱，第二如嫁不了动作是爱的第二如西他。个第3个王昭君出塞后妃，搞个还是辣辣的。第4个杨贵妃搞不了大明王还是辣辣的呀，好起马相为不我下来。哦，个我来个4大美人才可以搞不辣辣的，而且才是恩爱夫妻。你能在对浪吃过咋？谁不能搞不我辣辣的？不能是恩爱夫妻咋？各位见着你，定去恋爱为妻。这个嘛有10天之讲理不够呀，你哪弄法的？能干不来个，发干个，这么拉混我现在都拉不脱嘞。其实长眉公啊，你到皇帝去搞之讲，你哪搞得过？那个讲的呀，一个是皇帝呀。哎，一想娱乐，用不着我们来经营上，农业就搞，帮他不肯搞。肯干不60岁个来了啊，不肯干，让侬来拉混，侬拉那个混嘛，名正言顺，对，英雄，言之有理啊，这个我答应了。哎，慢着，怎样？拜堂成亲啊，要我女儿跟你拜堂。我女儿答不答应，我还得去问一声。女儿答应了，你们明天拜堂成亲。这万一我女儿要是不答应的话，怎样啊？哎呀，英雄，那只能请你原谅了。哦哟，去个，赔了能对了，这差金定来让我混，那么想差金定啊？倘是那义儿于心，肯嫁不了个皇帝，可是李无来的荣华富贵相随不尽。他是那大衙一样，一儿无心，吃儿非儿，一边我来要拿我们婚见我滚！哈，根本一句话不为多，把主身骑马上去，大字不仅一道圣旨殿内进宫，还是他那做夫妻呀，坤比那个对，
等待你一进宫，马上一代圣旨奴隶当日揽宫，归你62，让你行来个米的。皇帝旨意当定了，不露声色。好，庄主意。谁下谁辞，耳听下也。好，那你等着啊，你等着。来了一大等啊，没有那个上铺的，叫啥？叫欧剧马塔舞吃喝等了不等不上。吃厅当，忙正有的过来到楼堂里我的怕上衣裳一撩，忙正流浪，不能等。流浪插进顶，草莓公到杨头今年18岁，飞来上的花容月满，而且文武上行，虽是比起人性啊。可从前要他拜拜呀，要占卜里不了把人家欺负，所以从前改了本事。到时呢，他为在基督神里下亲自一位名望普普改10岁上来改理，但是比起人性可是改不太改，因为要从前拜拜，封了谁心里想拜拜子扭子的，所以现在想了哈人了，我进来为自自家婚事，但要是头这个不靠，要被也是个搞不了头的帮通，现在不肯帮通我为人我两眼里来在口进上层。但你要怕我蒙人对地无人非打寂寞，各种两面怕那些人我口里不起，我要被也我搞不定。现在想出办法，让你把这来的，一把你替比武在起，一把你替你想与你当暴力们，哪个英雄比你本事狠，我搞不了哪个英雄。实在不把人当暴力，那么第101年我就搞不帮托，我心够人有感，来得爆出来，他今在什么一年谁家接着？真的不能当暴力啊！那么那弄法，门在也搞不个来些人噻，心里一把你是个不灵哟。介绍刚刚自家心腹欧队后妹来办，与英勇当暴队主要帮同在。好啊！哎呀，谁家靠我啊！谁欠了他后妹代实个当口？夫妻跟是与声音。想着要个家不生完，人当熬的一口更是呀。老爹，女儿迎接爹爹啦！孩子不用多礼，罢了。多谢爹爹，爹爹里边快坐呀。坐吧。爹爹怎么了？今天来了位英雄，把你师兄庞通打败了。老爹，女儿方才刚知晓了。知道也好。这位英雄他已经进庄了。是吗？对，我也见到。怎么样？武艺高强。呀，好啊。脸也生得不错。呀，太好了。太可惜了。可惜什么？可惜他年纪大了点。呀，爹，年纪大不妨事啊。年纪大会体贴我呀。哪得来？我体贴你这个他的无人呀！你可知道他今年几岁了吗？像我今年18，年纪大嘛，你15岁，他24、5岁了。不，还要大，顶多30，再加1倍。60了。对，60了。孩子，我上楼就跟你说，只要你说一个不，我马上叫他滚。到明天还是跟你师兄庞通拜堂成亲算了。这个谢家菲菲想不到，那个永60岁，我他是搞不60岁个奶奶的，跟我年纪轻轻的人，一时终身无这个走啊。那么想要讲的是老混过里嘴，可门家神剧也搞不帮通的。还是我为此不搞不帮通，把来的比武在情，龙带无绝，神剧也搞不帮通啊！遇得搞不个帮通，我心口搞不60岁个奶奶对的，人也一儿于心，一记出司马内在，基础里当神来的，而且当来的比武在情是我的旨意啊！你能当神，是应当搞不理。爹。比武招亲是我今庭的主意。既然这位英雄能够打胜擂台，我理当言而有信，嫁给他呀。一
是能发吃啊！孩子，你可别忘了，他60岁了。老爹，甭说60，就是80，女儿也愿意呀。哎呦，不要刚才，今朝能吃足地上了，你可别后悔了。不会的，爹，什么时候成亲呢？我吃那不些啥辰光成亲？明天吧。哎，好嘞。好，卖我讲的，不做身体下流。为得厅堂上搿张面孔，哭不吃，笑不吃，哭出我老笑嘻嘻。英雄，好福气，好福气。王天看那自家张面孔讲，啊，这王主意，密接令爱，非想令爱怎样一讲？我女儿说了，本说你60、80也嫁给你。呵，差金丁啊，那一儿与幸福两的呀。那么不管呐，现在松树是我3人阿爸了海，今朝要做正规矩，啪，轰上来起来，啊，岳某大人在上，小婿即岳某大人一公到地去舌头3人看女婿，一口一出气，罢了。好了。哇，那么做人也想为上来么？上头的也哇，别老子。那光要皇帝年纪头子呀，风尘仆仆赶来赶去，刚刚上来的比武者亲，现在也是一公到底举舌头，年纪头在吃不下个，该家这张面孔对真是个草莓公。上呀吧，不好意思，对不起啊，我也别老子，麻烦呢，小呢，猜一步。要死个嘞！搿种腔调好霸道啊！搿种腔调霸道神气门招八眼必听者，搿么到底哪里何为继续？